第721章，不逃必死。古飞翼心里一冷，一种绝望冲彻了他的心头。从开始修炼以来树立起来的那种信心，这一刻破碎的一干二净。他不是怕死，而是感觉到了自己的不堪一击。他好歹也是一个大罗仙后期，居然被一个仙王之下的人犹如捏小鸡一般的捏死，这种落差让他无法接受。要知道仙王可是进不来破碎界第四层的，想要到破碎界第四层来，修为肯定是在仙王之下，也就是说这轻松碾压他领域。捏住他脖子的家伙最多只是大罗仙圆满，和一个同境界的修士落差如此之大，他的信念岂能不破碎？咔嚓，莫无忌仙元一吐，古飞翼整个人都化成了血雾。他想的是，很好，在他身亡的那一刻，他的元神将会将他临死前的一刻情景传送到他的灵魂牌上，哪怕对方是仙王，场景依然可以传送。可惜的是，莫无忌连这个机会都没有给他。莫无忌不是仙王，他的手段比仙王要可怕的多。大哥，我拿到了夜火红莲。斗化龙激动地说道，他的声音有些虚弱，依然难以掩饰他激动无比的心情。莫无忌抓出两枚丹药，直接送入了苏柔和斗化龙的口中。他的实力入眼就看出来了，斗化龙和苏柔的伤势都不轻。大哥，我把红莲给你。斗化龙毫不犹豫的一拍紫斧，一朵漂亮的红莲出现在了虚空之中。莫无忌不等红莲的气息外溢出去，直接将红莲送入了不朽剑。莫无忌知道，一旦红莲泄露，他也很难将红莲带出去。走吧，别的等会再说。红莲是你得到的，那是你的机缘，等你到了宗门后，我会将红莲给你。莫无忌松了一口气说道，他也佩服斗化龙的运气，这么多强者进入破碎界争夺红莲，结果却被斗化龙得到了。更运气的是，别人似乎还不知道斗化龙的实力，说不定在整个破碎界当中也是最低的一个。大哥，我修为太低，不能。莫无忌摆摆手打断了斗化龙的话，每一个人都是修为低过来的，你现在修为低并不代表将来修为低，别的话我们出去再说，先离开这里。若是夜火红莲被刀痕风的人得到了，莫无忌肯定会加入争抢行列，但是斗化龙得到了夜火红莲，他只有为斗化龙高兴。莫师兄，宗门建立起来了。苏柔惊喜地问道。是的，不过宗门的名字改为了平凡，天机宗的苏子安、鲁明、海真奎、樊蛙进阶回到了宗门。莫无忌笑着说道，之前他收留苏柔的确是有一大部分同情在其中，当然还有苏柔也属于天机子宗的弟子因素，现在他对苏柔的看法完全不同。苏柔显然是一个极有自己原则的人，否则的话斗化龙就不会活到现在，夜火红莲就不会在斗化龙身上。同样的情景，铺子就做得完全不同。要知道比起夜火红莲来，杜仙剑根本就不值一提，尽管他还没来得及在铺子身上做神念印记，铺子就逃走了。他也没有询问出到底铺子是不是叛徒，他心里却是有了一些答案，铺子如果问心无愧，他就不会逃走。哇，苏长老还活着。苏柔激动的惊语出声，对宗门是不是叫天机宗他其实并不在意，宗门的苏长老还活着，这才是最好的消息。轰，一声剧烈的震动响起，莫无忌乎的抬头看向了西北方向，这似乎不是战斗的动静。斗化龙和苏柔同时听到了这声炸响，斗化龙有些小心的说道，过去看看，你们两人跟紧我。莫无忌毫不犹豫的说道，若是别的东西，莫无忌根本就不会说这个话。夜火红莲得到了，对他们几个来说，赶紧出去才是正事。破碎界第四层最宝贵的东西，也许就是夜火红莲。刚才那一声炸响，莫无忌感受到了一种熟悉的气息，洛书气息。莫无忌现在身上还有一张洛书，他很清楚，一旦洛书聚齐了有多可怕，哪怕没有聚齐，也是无与伦比的宝物。这种东西一旦出现，他岂能错过？莫师兄，我还有一件事要告诉你。跟在莫无忌身边，迅速遁往爆炸地的苏柔说道。什么事情？莫无忌虽在回答苏柔的话，他的神念已扫到了爆炸地所在的场景，居然是一个和破碎界第三层破碎虚差不多的废墟。这个废墟显然是被法阵隐匿住，这破碎废墟之前聚集了至少一两百人，刚才的爆炸就是这一两百人一起轰开大阵时候的炸裂，那洛书气息就是从废墟中渗透出来的。显然捕捉到这种顶级法宝气息的不是他一个人。在询问什么事情的同时，莫无忌拿出两枚遮前丹递给了苏柔和斗化龙，你们先将这枚遮前丹吃了，然后变化一下容貌，等到了宗门再恢复。莫无忌自己也是一抹脸，又幻化成了散修2705的模样。莫无忌并不担心雷鸿吉会暴露他的身份，之前的一战若是雷鸿吉赢了他，那雷鸿吉很有可能会告诉雷宗的强者拦在破碎界第四层的出口处围杀他莫无忌。现在雷鸿吉输了，以雷鸿吉这种精彩艳艳的家伙，如果不能依靠自己的力量来战胜他莫无忌，那雷鸿吉就不值得他看重，因为他的成就有限，也绝对不会有今天的成就。所以莫无忌肯定雷鸿吉会自己找回场子，这是一种信心的建立，也是一种对自己大道悼念的建立。换成他，他一样会如此。要一个同境界的强者他打不过，他也会依靠自己的力量
找回场子。苏蕊儿吞下遮钱丹，幻化了一下自己的容貌，这才说道，这些年我和化龙师弟一直躲在阴水仙城，本来我想要去拜访一下温莲希师姐，后来我才知道阴水仙城被人监视了，阴水仙城的城主好像出不了阴水仙城。莫无忌一皱眉，阴水仙城现在应该是上仙城，谁敢监视阴水仙城？不过温莲希的父亲温侯的修为似乎太低了点，等这次出去后抽空去阴水仙城看看，毕竟温莲希一家还算是不错。阴水仙城在永阴仙域，这个仙城实在是不起眼，之前还因为靠近永阴角，这里还有些地理重要性，后来永阴角被废，阴水仙城直接成了最边缘的城市，若不是在永阴仙域丹药道大比中，阴水仙城凭借莫无忌的实力硬生生的将一个下仙城提升为了上仙城，这里更是无人知道。阴水仙城的城主温侯此刻坐在城主府中，脸上全是疲惫和担忧，就是眼神也显得很是憔悴，在他面前的桌上摆放着一张鲜红的请帖，他的手落在那请帖上青筋毕露，显示出他内心的不平静。几年前阴水仙城晋级到上仙城，免去了一场灾难，原本温侯以为阴水仙城将在上层楼变得更好，他也会在短时间内晋级到仙尊，可是这些年过去，他的修为连丁点都没有上升，依然还是当初的样子，不是他资质不行，而是阴水仙城甚至连之前的下仙城地位都比不上。坐在他身边的是他的妻子燕千灵和最好的朋友谭良，当初因为和几名丹帝探讨丹道，谭良的丹道水平在上层楼，此刻已是五品丹王。温侯怜惜去了尖角仙墟，一旦他被太上天选中，哪怕那人晋级到了仙帝，也不敢对我们怎么样。燕千灵心里暗叹，小声的劝道，这个红帖正是永阴仙域的天地魁风云晋级仙帝后送来的请帖，在七大仙域当中，唯有永阴仙域的天地魁风云最名不副实，因为他不是仙帝。本来借助丹药道大比，魁风云要将运仙仙谷中的一枚地道果采摘出来，结果被莫无忌抢走，没有了地道果，他只能和乖乖孙子一般疯狂的闭关修炼，好在他得到的鸿蒙生息最后还是帮了他，最终让他正道成功，跨入了仙帝行列。阴水仙城的温侯和莫无忌关系最为密切，因为阴水仙城晋级上仙城就是莫无忌带来的，莫无忌带走了魁风云的地道果，魁风云直接监视了温侯一家，之所以没有干掉温侯，那是因为他还没有晋级仙帝，加上莫无忌这些年来风头太盛，让他一时间不敢动手，现在他晋级到了仙帝，又听说莫无忌被几大仙帝联手轰成碎渣，他第一要干掉的就是温侯，他魁风云当然不会亲自来阴水仙城杀温侯一家，就是要杀也是温侯一家送到他的面前，所以这张请帖就出现在了阴水仙城温侯的面前。请帖不是请客的，是让温侯一家去送死的。温侯叹了口气，怜惜能够逃出阴水仙城我已经很满意了，加入太上天唉，那何其难啊，当初以为我阴水仙城晋级到了上仙城就会逾越龙门，现在才知道依然是雾里看花。燕千灵微微皱眉，温侯当初若不是牡丹师，我们温家在多年前恐怕就没了。温侯摇了摇头，千灵，我不是怪牡丹师，他对我温家只有恩，我岂能怪他，我只是感叹我温家的命运而已。谭良忽然说道，温兄，我以为与其坐以待毙，不如逃出阴水仙城。逃出阴水仙城？温侯震惊地看着谭良，他从未想过逃走，被这么多强者围住，他从哪里逃，更何况阴水仙城外面的护阵现在也不是他能控制的了，不逃必死，逃还有一线希望。谭良坚定地说道。第722章无情的女人。好，我女怜惜已经去了破碎界，能否进入太上天就看他自己的机缘，我温侯也不是坐以待毙之人，就依谭兄之言，我们逃出阴水仙城。温侯忽地站起，语气显得有些急促，在魁风云的余威之下，他的确是不敢逃，尽管明知道去了永阴仙城没有命活，之前他依然是抱着一线希望，魁风云不会杀他，一旦逃走，那他一个仙王恐怕很难逃离魁风云的追杀，若是被抓住的话，那是生不如死，正因为如此，他才一直不敢逃走。现在谭良的话警告了他，如果不逃，他的幻想未必可以成真。谭良也站了起来，温兄，既然决定了要逃，那我们就想好策略，在阴水仙城有两名仙王后期，还有封锁住整个阴水仙城的困杀阵，一旦我们惊动了他们，困杀阵一激发，就算是我们有仙尊也走不出阴水仙城。我的意思是请那两名仙王来城主府做客。然后谭良的语气中带着一丝狠戾，只要干掉了两个仙王，别的都好说。滚开。莫无忌刚带着苏柔和斗化龙来到废墟处，一名修士就急切的一拳轰向莫无忌，想要将挡住他路的莫无忌轰开，只是他的拳头刚刚轰出就被莫无忌抬手抓住，跟着莫无忌就是一脚踹了出去，这名修士直接口吐鲜血，被莫无忌踹飞了出去。不过此刻没有人在意这些，这个隐匿护阵被破开，众人都疯狂地冲进废墟中，哪里还会在意别的事情。莫无忌早已感受到了洛书的气息，其余的人同样感
受到了洛书的气息。这片废墟并不比破碎界第三层的破碎墟小，因为洛书的气息太过清晰，几乎所有的人都没有迟疑地冲向了一个方向。很快众人就都再次聚集在了一起，所有的人都停在了一座庙宇之前，庙外面有防御大阵护住，庙门前还有几个斑驳沧桑的大字，洛神庙。洛书的气息就是从这庙中散溢出来的，神念却渗透不进去。洛书就在这庙里，而且还不止一张，我们联手攻击这个防御大阵，比起外面的来差得远了。法阵打开了，洛书怎么分配？众人议论纷纷。随着来的人越来越多，居然没有人去攻击这个护阵。大哥，这些人都想要做渔翁之利。斗化龙的伤势此刻完全康复了，和莫无忌在一起，他也没有了担心和害怕，在他眼里就没有大哥解决不了的事情。莫无忌还没说话，一个声音就冷冷说道，让开，我来攻击。人群自动分开，这个时候有人主动攻击这个庙宇的护阵，大家高兴还来不及，谁会傻得阻拦。走到庙宇前的男子居然是一个青年，看起来很是憨厚，长发结成了仙人髻，浓眉大眼，身材很是高大，一看就知道是一个散修。这人真是傻瓜呀，太老实了，居然要主动攻击洛神庙的护阵。斗化龙摇了摇头，很是无语的说道。苏柔儿却说道，这不一定，很多人都不能只看外貌的。莫无忌摆了摆手，示意斗化龙不要多话，这个青年敢主动站出来单独攻击庙宇护阵，绝对不是斗化龙说的那种傻瓜。莫无忌可以清晰地感受到这青年周身浑厚的仙元气息，这是一个大罗仙巅峰的强者，而且对方有十足的把握在洛神庙被轰开后可以抢走洛书，有这种把握才主动站出来攻击，绝对不是什么白痴。化龙，柔儿，你们两人退后，我也去攻击。莫无忌毫不犹豫地说道。洛书这种东西出现在了他眼前，他岂能放过？这个蓝衣青年有十足的把握，他莫无忌一样有足够的把握可以抢到洛书。蓝衣青年的法宝是一件古幡，古幡还没有扬起，就在空间卷起了一阵阵的轰鸣之音，一些识货的修士纷纷后撤，很多人都看出来了，这个要主动攻击洛神庙的青年不简单。莫无忌一样看出来了，对方不简单，他正想也祭出自己的法宝，却发现这洛神庙的防御护阵居然自动打开来，一名容颜绝色的美貌女子站在洛神庙之前，那仙韵姿态就好像随时随刻要随风飞起一般。莫无忌顿时愣神，他认识这个女人，不但莫无忌愣神，其余的人也有些愣神，没有人会想到这个古庙中居然出现了一个女子，而且从这古庙外面的护阵看，似乎破碎界第四层还没有开启的时候，这女子就在古庙中了。白衣美貌女子的目光从众人身上扫过，她似乎特意在莫无忌身上多逗留了几息时间，这才缓缓说道，各位是来抢我的洛书吗？洛书是天地之宝，既然大家都遇见了，自然是拿出来公平竞争。一名大罗仙初期的仙人毫不犹豫地说道，语气带着一丝渴望，无论这女子是谁她都不惧，她可是来自诸神仙域顶级宗门，区区一个莫名其妙的女子也配拥有洛书？长得漂亮如何，能当饭吃吗？这大罗仙初期话音未落，周围的空间瞬息冷了下来，众人下意识的后退，跟着一道白芒射出，说话的大罗仙初期就感觉到冷厉的杀气笼罩住了他，他想要疯狂后退，只是他的周身似乎被空间的冰寒冻住了一般，仅仅是摆动了一点点，就被一道白链穿过子府，当场气绝。是左蓝安，一个惊惧的声音在人群中响起，跟着众人都下意识的后退，这个惊惧的声音仅仅说了一个名字，大部分的人都清楚他要说什么。左蓝安是诸神仙域顶级大仙门神月仙门的弟子，实力很强大，这种强大的弟子在这女子面前连一招都没有支撑下来，这白衣女子有多可怕？一些修为弱一些的仙人已开始后撤，准备离开，既然来了哪有这么容易走呢？白衣女子说完，双手微微一晃，大片的白色就铺天盖地的笼罩了出去，所有的修士都感觉到周围结冰了，他们这一刻每走一步都是一种艰难。一道道匹练一般的力芒射出，一个个凄厉的惨呼声响起，仅仅片刻时间，这里足足有上百仙人被杀，只有极少数用顶级符箓的大罗仙遁走。轰，白衣女子的匹练终于被拦住，众人感受到周围的冰冻空间一松，余下来的所有人都是疯狂的外遁，没有一个人愿意留下来多看一眼。呼吸时间，这里逃的只剩下了四人，莫无忌站在那里没有动，在他身边还有斗化龙和苏肉。你很不错，居然能够拦住我的攻击，还化解了我的冰冻空间。白衣女子的目光落在了那名最初准备攻击洛神庙护阵的憨厚青年身上，刚才他的攻击就是被这个憨厚青年挡住。你也很不错，一个仙王能够进入破碎界第四层，憨厚男子根本就没有在意这白衣女子的厉害，语气依然冷静，既然洛书是有主的那就罢了，告辞。说完这憨厚青年转身就走，白衣女子冷笑一声，你还想走吗？哈哈哈！憨厚男子哈哈大笑，我蒙印三想要走就是先帝也拦不住，你区区一个仙王也敢拦住我蒙印三，有种你就拦我看看。说话间蒙印三身形一闪，瞬间消失不见。蒙印三，莫无忌没想到他会在这里遇见蒙印三，尽管蒙印三不认识他，
他也不认识蒙应三，他对蒙应三这个名字实在是太熟悉了。这家伙被抓进了半月狱，结果他反而将半月狱的守护者干掉了，还从容走掉。就凭借这一点，莫无忌就肯定这个蒙应三不是一般的人。他的戒指中还有关于蒙应三的介绍，那是半月狱的执事写的。蒙应三为人憨实，赤雷星修士，永阴历845会计3111年6月14日晋级天仙，土系修士，五星天才，从修炼起跨入天仙境，用时196年09个月17天，其资质有资格进入永阴半月狱。于晋级天仙的同年次日进入永阴第十一狱，半月狱三十一房，阴历845会计3224年7月2日，其地下血誓。没写下去是因为写到这里，这个执事被蒙应三暗算杀掉了。这白衣女子不知道是听信了蒙应三的话，还是担忧别的，居然真的没有下手。莫无忌，好久不见了，人生真是无常啊，没想到我们还能在破碎界相遇，你是唯一让我后悔过几天的男子，所以我今天不杀你，你身边的两人我也不杀，你将我给你的两张洛书拿出来吧。白衣女子盯着莫无忌平静地说道。莫无忌也是眼神一冷，他没有想到慕容香雨会如此不要脸，不杀自己的原因居然是自己曾经让他后悔了几天，至于当初自己对他的救命之恩，这个女人是半个字都不提，显然他不是不愿意提，而是根本就没有放在心上。无情宗门出来的人果然是无情到透顶，不提救命之恩也就罢了，还要收回自己救他命后他给的报酬，两张洛书。如果说上次他看见慕容香雨时慕容香雨还有一点点情感，那现在这个女人的血完全冰冷了。对于慕容香雨能认出他，莫无忌并不奇怪，慕容香雨肯定将洛书全部炼化了，不管他是如何办到的，自己身上有炼化洛书的气息，加上自己刚才看见他的眼神惊讶，他认出自己也不是什么奇怪的事情。第723章强大的洛书，的确是出乎我的预料之外，你居然能够在破碎界第四层晋级仙王，难怪当初你获得洛书后没有人能抓到你，感情你根本就没有出去，反而来到了破碎界的第四层。莫无忌语气很是平淡，如果说之前他还将慕容香雨当成一个算是认识的故人话，现在在他眼前的慕容香雨就是一个陌生人。慕容香雨脸色一冷，寒声说道，那是我的事情，我的耐心有限，奉劝你快点将洛书还给我，否则别怪我翻脸。莫无忌哈哈一笑，慕容香雨，你还有脸吗？我怎么不知道，将洛书还给你，当初若不是我，你连洛书的皮都看不到，我就你同时帮你保下了七张洛书，那是我大度，换成别人你的骨头渣子早就没有了，两张洛书是你报救命之恩的，换句话说，就算是当初你将七张洛书全部给我也不为过，如今居然问我要洛书，你说你要不要脸。莫无忌这话可真没有瞎说，换成任何一个人，就算是救了慕容香雨也绝对不会不收起洛书，慕容香雨用七张洛书换命那是天经地义的事情，慕容香雨只给了两张洛书给莫无忌已算是非常过分，现在还要让莫无忌还给他，的确算是不要脸。莫无忌救慕容香雨的确不是为了洛书，若不是慕容香雨如此不要脸，他不是喜欢将这种恩惠挂在嘴边的人，可惜慕容香雨不会这么想，莫无忌救了他是应该的，因为他就应该站在最高处，他就应该被别人尊敬着，至于他拿了两张洛书给莫无忌，那是当初他不懂事，现在岂能不拿回来，不要说在这里看见了莫无忌，就是没有看见莫无忌，他将来也会四处寻找莫无忌，将莫无忌的洛书拿回来，他比任何人都清楚洛书的可怕，如果说炼化一张洛书是100分厉害，那炼化两张洛书就变成了200分，三张洛书就化成了400分，这种强大是成倍增加的，他不过才仙王初期，但他肯定就是仙王后期他也能一战，原因就是他炼化了五张洛书，洛书博大精深，大道气息浩瀚犹如烟海，这种宝物只有他慕容香雨才配拥有，曾经他实力不算最强，他却得到了洛书，那就说明了洛书天经地义属于他的，你找死。慕容香雨的耐心耗尽，抬手卷起一道素白色的丝绫，丝绫幻化成万千冰寒裹向了莫无忌，莫无忌抬手一卷，直接将苏柔和斗化龙卷出战圈，跟着半月重戟祭出，漩涡领域瞬息间就伸展了出去，周围被慕容香雨冰寒禁锢的空间在这一刻发出实质一般的咔咔声响，莫无忌的半月重戟化成长河戟芒劈了过去，不要说莫无忌早已将慕容香雨当成了陌生人，就是熟悉的人，他的实力也没有资格在慕容香雨面前留情，慕容香雨感受到自己的冰寒领域寸寸碎裂，心里一凛，他可是仙王境界，领域更是独特的冰寒领域，哪怕莫无忌是仙王也无法直接用领域搅碎他的领域，事实却是他的领域在莫无忌的领域面前不够看，轻松就被莫无忌的漩涡领域搅碎掉，因为他知道莫无忌的功法有些古怪，很难看出修为，所以在他动手之前他肯定莫无忌最多不过是一个大乙仙而已，将莫无忌看成大乙仙，他算是很看重莫无忌了，毕竟这才几年时间，不可能每一个人都和他一样会拥有洛书这种宝物，洛书中可是有世界的，洛书的世界不但可以叠加空间还可以叠加时间，他晋级到仙王可不是几年时间，而是用了洛书中的时间加速，可现在莫无忌表现出来的实力岂止是大乙仙，这就是仙王也不过如此啊，领域破碎，慕容香雨再也不敢将莫无忌当成蝼蚁，双手
幻化出无穷手诀，跟着一张洛书被他祭出，洛书瞬间化成了一座石拱桥，石拱桥似乎要将莫无忌的领域完全吞噬掉，莫无忌就感受到自己的漩涡领域被这石拱桥下的拱洞卷走，下一刻就和慕容相羽的冰寒领域一般寸寸碎裂。莫无忌仙元狂涌，银河戟芒更是疯狂聚集，化成了一道劈链落下。他的长河神通之所以没有干掉雷鸿极的万钧雷锤，不是因为雷鸿极的万钧雷锤雷系神通强大，而是因为雷鸿极的万钧雷锤不仅仅是雷系神通，更是力量神通，他的长河没有完善，这才被万钧雷锤的力量撕开。后来他用烈狱拳干掉了万钧雷锤，他没有领悟到力量法则，也没有力量神通，不过他的烈狱拳同样带着力量的道运气息，和万钧雷锤有类似的效果。莫无忌可不相信慕容相羽和雷鸿极一般也拥有强悍无比的力量，甚至会施展力量神通。轰，咔嚓，长河倾泻下来，落在了慕容相羽的石拱桥上，石拱桥发出一声咔嚓碎裂，消失不见，一道血痕从慕容相羽的眉心伸展下来，渗透出一些血珠，给人一种凄切的美感。慕容相羽周身杀机更是凌厉起来，我说你居然如此胆色了，原来也是晋级到了仙王，看样子你也炼化了洛书，用了洛书中的时间规则，既然如此就给我去死吧。慕容相羽一声厉喝，宏伟磅礴的厚重气息铺天盖地的碾压向了莫无忌，莫无忌感觉到自己的呼吸都有些困难，这一刻他的那些道运似乎完全被这种厚重的气息压制住，就是石海也顿置起来，那是一种远古文化的沉淀碾压，是一种浩瀚历史的气息碾压，这是洛书中的本质大神通。莫无忌心里焦躁不安，在这种碾压之下，他甚至感觉到了自己的渺小，绝不能让这个女人继续下去。莫无忌心里涌起了无尽的杀机，拥有五张洛书的仙王又如何，他一样要杀。楚神洛和楚元洛疯狂运转，莫无忌双手缓缓转动，他的速度比慕容相羽要慢的多了，一道道生死气息从他的手中慢慢渗透出来，这是莫无忌的顶级神通生死轮，在这种情况下施展生死轮，莫无忌早已将自己的生死置之度外，若是让慕容相羽这种强者出去，一旦遇见了岑淑英，那就是一种灾难，因为他还有一张洛书是在岑淑英身上，正因为这样，莫无忌采取了杀机，生死轮的死亡气息一渗透出来，慕容相羽就感受到了，他的身体微微一震，他实在是想不通，在自己的五张洛书大道压制下，莫无忌为何还能反抗，可那种死亡气息让他惊惧，他感受到这种气息在他和莫无忌之间环绕，最终他和莫无忌之间必须要死掉一个。慕容相羽有些犹豫了，他很清楚现在的他连洛书的万分之一威力都无法发挥出来，如果死在了这里，那岂不是冤枉，洛书在莫无忌身上，他随时都可以拿回来，他就不相信莫无忌的修为比他进步还要快，等他晋级到仙尊的时候，莫无忌还在仙王，那个时候他再来收拾莫无忌。想到这里，慕容相羽手一掌，五张洛书尽皆被他收起，下一刻他身形一展，原地就消失得无影无踪，可惜他不知道破碎界第四层只有仙王之下才能进来，莫无忌现在还没有晋级仙王，若是他知道莫无忌没有晋级仙王，就可以和他抗衡，也许他今天就不会再走了。莫无忌松了口气，虽说他很想杀慕容相羽，他心里非常清楚，他杀不掉不是他的实力不如慕容相羽，而是他的法宝不如慕容相羽，如果慕容相羽没有五张洛书，哪怕慕容相羽是仙王，他一样可以干掉对方，可那五张洛书太过强大，强大到他根本就无法阻拦的地步，假如慕容相羽在他的生死轮下不逃，最后很有可能是他被死轮反噬，好在这次战斗他收获非常丰厚，等闭关之后下次见面，他绝不会和今天一样被洛书碾压。大哥，这个女人的修为上涨得好快，看见慕容相羽走掉，斗化龙急忙走了过来，他知道慕容相羽，苏柔也走了过来，他的眼光比斗化龙要高得多了，他看出来了，莫无忌不是打不过慕容相羽，而是法宝没有慕容相羽的洛书厉害，走，我们现在就回去，这里不是久留之地，莫无忌凝重地说道，他的道的确是自创的，可是他的道还远远没有完善，这次来破碎界第四层就遇见了几个强大的对手，不说逆天的雷鸿极，就是那个猛印三也不简单，还有拥有五张洛书修为到了仙王境的慕容相羽，正如莫无忌预料的一样，他带着苏柔和斗化龙从破碎界第四层出来的时候并没有被拦住，尽管他们一出来就有数道顶级神念扫过来，却根本没有人将他们几个放在心上，一直到离开了尖角仙墟，坐上了莫无忌的飞梭，斗化龙和苏柔才松了口气，化龙，我要去一趟阴水仙城，那夜火红莲等我到了宗门后再给你。莫无忌担心斗化龙暂时无法遮掩夜火红莲的气息，被别人发现，一旦被人知道夜火红莲在斗化龙身上，后患将是无穷无尽。斗化龙还没说话，苏柔主动说道，师兄，化龙现在还才惊险，我认为他要使用夜火红莲至少要到仙王境界，夜火红莲不如师兄先用，防止下次再遇见那个女人。苏柔没有将斗化龙看成外人，正因为如此他才会这样说话。第724章强劈阴水仙城。对对，大哥，我现在修为这么差，要红莲也没有用处，
大哥先拿去用。斗化龙赶紧说道，对他来说没有大哥莫无忌，他斗化龙说不定都在尖角仙虚化成枯骨了。再说夜火红莲他本来就打算送给莫无忌的。莫无忌笑了笑，这是两回事，化龙你应该认识慕容香雨吧？自然认识，那个女人有眼无珠，恩将仇报，是一个十足的贱货。斗化龙对慕容香雨和莫无忌之间的事情有一些了解，他可不会在意慕容香雨是谁，只要对大哥莫无忌动手就是他的仇人。莫无忌无语道，化龙我不是要谈他的人品，我就告诉你这个女人怎么变得这么厉害了。这个女人的资质其实并不高，根据我得到的消息，她仅仅是六星资质而已，超过她的天才数不胜数，我肯定那个雷鸿级比她的资质高了10倍都不止。要说功法，其实太上道宗的功法在我看来更是垃圾中的垃圾，我还从未见过有气人道的功法可以获得天道承认的。这个女人几年前的修为也不过是才玄仙而已，而现在这个女人居然是仙王了。然而师妹的资质不差，又获得了这么多的修炼资源，也才是玄仙。你说难道那慕容香雨的资质就这么高？苏柔和斗化龙都沉默下来，特别是斗化龙，他在知道慕容香雨是仙王的时候可是惊得差点将下巴掉了下来。曾经慕容香雨不过是跟在一群天才后面拍马屁的小女人而已，修为比他也高不了多少，这才多少时间他居然晋级到了仙王。大哥不是说他没有离开破碎界吗？很有可能这个女人找到了最顶级的宝物，又找到了修炼圣地。斗化龙迟疑了一下说道。莫无忌摇了摇头，以慕容香雨的资质，哪怕他找到了再好的修炼场所和修炼资源，也无法在短短的数年时间跨入仙王境界，那他难道被夺舍了？苏柔也疑惑起来，他的想法和斗化龙一般，以为慕容香雨得到了非常多的好东西。莫无忌略微顿了一下说道，不，他肯定没有被夺舍，我怀疑他完全炼化了五张洛书。传闻洛书有空间世界，既然有空间，我相信也就有时间，我在感悟到空间禁锢这个神通后，对时间规则也有些许的了解，我怀疑洛书中有时间加速，也就是说他修炼的时间很有可能是我们的数倍甚至数十倍。慕容香雨之所以能有这个成就，是因为他这些年一直扑在洛书中，对洛书中蕴含的一些天道规则有深刻的了解。化龙，每一件先天宝物都不是简单的存在，夜火红莲不比洛书差，你也许现在还用不上，但是红莲放在你身上，你慢慢去钻研，比放在我身上要好的太多了。可是见斗化龙还要说话，莫无忌阻止了斗化龙，我的道是我自创的，我的神通也是我自己通过各种天地规则摸索出来的，但到现在为止我所掌控的东西还都很零散，也就是无法连起来，一旦等我晋级到仙王，我的各种神通会融合起来，自己的大道也会再跨入一个新的层次，到了那个时候就算是慕容香雨比现在还高一个大等级，也无法借助洛书来压制我，除非他能获得所有的洛书，事实上那根本就不可能。莫无忌很清楚自己的道，一旦等他跨入仙王之境，他的神通将有一个融合的过程，到时候他的实力绝不会只是晋级仙王这么简单，这也是他并不害怕慕容香雨的原因。而晋级仙王对他来说随时时刻都可以，之前若不是慕容香雨的五张洛书压制住了他，他甚至会尝试着在破碎界第四层晋级仙王。莫无忌说这些话的目的就是告诉斗化龙，他不需要夜火红莲，若夜火红莲是他自己的那也罢了，夜火红莲是斗化龙的，他不想太过依赖夜火红莲，对他将来没有多大的好处。是大哥，我明白了。斗化龙听明白了莫无忌的话。一天后，飞梭已经接近了阴水仙城，你们两人离开阴水仙城的时候，阴水仙城有没有什么变故？在靠近阴水仙城的位置，莫无忌将飞梭的速度缓了下来，此刻在莫无忌的神念中，阴水仙城的困杀阵完全打开，而且在其中不断传出一阵阵的剧烈仙元波动，显然是有人在大战，就是城主府被人监视了，没有别的变故。苏柔立即答道。莫无忌停下了飞梭，沉声说道，阴水仙城中正在大战，似乎有人被困在了里面，我怀疑很有可能是温侯要逃走，监视他的人发现了，你们两人就在外面等我，如果有什么紧急的情况马上用通讯珠和我联系，我单独去阴水仙城看看。大哥你要小心一点。柔儿师姐说监视阴水仙城的都是仙王强者，斗化龙对莫无忌有信心，可也知道大哥还没有晋级仙王，不用担心。莫无忌说完将飞梭交给了苏柔，身形闪动间已是落在了阴水仙城之外，他不相信每一个仙王都和慕容香雨那样有逆天的气运，能获得五张洛书和慕容香雨对战，他失去了先机，被洛书罩住，退一万步来说，就是有人有慕容香雨这样的机缘获得了和洛书一样的宝物，他也可以引动雷劫，他的仙王雷劫可不是普通仙王可以挡住的。对莫无忌来说，这是他第一次来阴水仙城，第一次来阴水仙城就被阴水仙城的护阵和困杀阵挡住，阴水仙城的困杀阵不过是五级仙阵而已，对莫无忌来说这种仙阵实在是不够看，半月重戟祭出，一道极影直接砸向了阴水仙城的困杀阵，这种困杀阵它可以在十数个呼吸时间全部破光，不过直接砸掉更是显得省事。轰！一道戟芒带着要将阴水仙城劈裂成两半的威势落下，仅仅一下就直接将阴水仙城的困杀阵阵基劈开，戟芒一脚，阴水仙城的护城大阵也在这同一时间发出咔嚓吹响，直接化成碎渣。阴水仙城城主府温侯、
浑身是血，眉心正中间一道血痕裂下，只差一点点就可以将他的头颅劈成两半。在他身边的谭良一条胳膊已消失不见，跌坐在地，脸色苍白的可怕。他的妻子燕千灵一样的重创在身，仙元消耗太过，连手都在微微颤抖。对不起，温侯，我的计划失败了。谭良语气有些落寞，他晋级五品仙丹王不久，还没有来得及跨入更高的层次，今天就要陨落在这里。温侯眼里也是充满了绝望，如果不是他的这个城主府还有几道护诊，他们现在已经成了阶下囚。可就是这样，又能坚持多久呢？这不怪你，只怪我也没有想到他们会有两个先王后期，还有一名先王中期。温侯拿出几枚丹药，刚刚吞下，城主府的护阵就再次传来轰击的声音，护阵阵击发出的咔嚓声响，站在城主府中可以清晰的听见。可以想象得到，城主府的护阵坚持不了多久了，一旦城主府的护阵被轰碎，等待他们的将是最可怕的命运。温侯，我先走一步了。燕千灵眼里一样的出现了绝望，他比谁都清楚，一旦他被抓到了永鹰仙城，等待他的将是多可怕的命运。温侯刚想要说话，就听到轰的一声炸响，就连整个阴水仙城在这一刻都有些颤抖起来。三人面面相觑，这显然是阴水仙城外的护阵被人攻击了。阴水仙城中除了天地魁风云的人之外，还有谁敢在这里动阴水仙城的护阵？原本要自杀的燕千灵忽地冲向了门口，温侯赶紧拉住了他，你不要命了？这个时候在护阵中还能保住安全，一旦出了护阵，那就是羊入虎口，肯定是莲溪回来了，我要让他赶紧走。燕千灵疯狂地叫道，他死了也就算了，莲溪是他们夫妇二人唯一的希望，如果回来陨落在了这里，那他死了也不瞑目。不是莲溪，谭良勉强站了起来，莲溪的实力不可能有这么强，阴水仙城外的护阵好歹也是五级仙阵，还有永鹰仙域的强者来布置的五级困杀阵，这种大阵温莲溪就算是接连攻击一天时间，也许都无法让大阵颤动一下。刚才那剧烈的阵战应该是大阵被轰裂的响动。燕千灵也缓过神来，这才醒悟过来，温莲溪的实力还无法撼动这个护阵。他微微松了口气，又疑惑地问道，那是谁会来这里救我们？温侯叹道，也不一定是来救我们的，无论如何这对我们只有好处，一旦困住我们的几个先王离开，我们马上就逃走。你是何人？为何攻击我阴水仙城的护阵？莫无忌一戟劈开阴水仙城的护阵，一名短发仙王强者就落在了他的面前。莫无忌连话都懒得说，长戟再次卷了过去，直接劈向了这名仙王后期。第725章仙王。这名仙王见莫无忌话都不说就动手，心中大怒，他好歹也是天地宫的人，在永鹰仙域还没有人有资格不说话就对他动手的，哪怕对方来自第一流的大宗门，也要给天地宫一个面子，而且他肯定对方不是仙尊，区区一个仙王也敢猖狂。一面铜镜被他祭出，卷起大片的镜芒卷向莫无忌，他可不知道莫无忌现在连仙王都不是。轰，半月重戟的戟芒和对方的镜光轰在一起，周围大片的建筑被铲为平地，莫无忌识海一阵翻涌，仅仅一招他就知道自己的仙元强度不如对方，这至少是一个仙王后期。莫无忌的念头刚到这里，又有一名瘦弱老者冲了过来，魏行，过来帮忙，这人不简单，很有可能是一个半步仙尊。和莫无忌动手的仙王后期丝毫没有发现莫无忌连仙王都不到，在他看来，莫无忌出手如此强大，神念甚至比他的还要强，不是仙王圆满才是怪事。这又是一个仙王后期，莫无忌的神念扫到更远处，还有一名仙王中期迅速过来，手中还抓着几枚阵旗，显然这是一个仙阵师，他想要将自己轰碎的护阵修补起来。莫无忌的漩涡领域毫无保留地伸展出去，在两名仙王全部进入他的领域对他祭出法宝的时候，他却轰出了一道雷弧，直接劈向那名仙王中期，同时抓出三枚力仙王丹送入口中，不朽凡人诀疯狂逆转。莫无忌开始冲击仙王境界，他很清楚面对三个仙王，他如果不进入仙王境界根本就不是对手。轰，两名仙王后期的法宝撕开了莫无忌的领域，其中一道枪芒直接轰在了莫无忌的身上，莫无忌却无动于衷，依然在疯狂的席卷仙灵气，这人要冲击仙尊，赶紧动手。后来的那名仙王看出来了莫无忌的举动，心头大惊的同时也是愤怒不已，居然敢在斗法当中冲击境界，这简直就不知道死字怎么写。不对，他冲击的不是仙尊，而是仙王。当感受到莫无忌的道运波动时，后来的这名仙王再次改口，只是他的话说了一半就不敢说下去了。冲击仙王，这怎么可能？一个大罗仙能够抗住两个仙王后期的攻击，这就是笑话。噗，先来的那名仙王的镜光终于化成了一束，冲破了莫无忌的领域，轰在了莫无忌的胸口，镜光卷起一团血迹。然而这名仙王却有些呆滞，按理说他的巨道镜轰在莫无忌身上，哪怕莫无忌是仙尊也会将莫无忌的身体撕裂，而现在他的镜芒仅仅带出了一道血迹。赶紧走，既然短时间内杀不掉莫无忌，那就不能拖下去，两名仙王后期绝对不愿意陷入莫无忌的雷劫当中。莫无忌本来就打算借助劫雷干掉这几个仙王，岂能让对手就走？他的漩涡领域更是疯狂的席卷出去，将两名要遁走的仙王缠住。轰轰轰轰，数道炸响在天空炸开，
数十道雷弧瞬间劈落下来。莫无忌本来就触摸到了仙王境界，此刻再三枚力仙王丹的冲击下，那种狂暴的仙元强度几乎要将莫无忌的身体撕裂，仙王隔阂瞬间就被莫无忌轰开，雷劫也瞬息而下。就是那名准备去布置护阵的仙王中期，因为莫无忌对他的攻击也被卷入了雷劫当中。雷劫是任何仙人的人劫，一般有人渡劫的时候没有人敢攻击，一旦攻击就会被雷劫锁住，无论你是什么修为也会被雷劫认为成挑衅。同样的，没有人敢在对手面前渡劫，因为无论你多强大，渡劫之后都是虚弱的，这个时候对手比你弱得多，也可以轻松干掉你。这到底是什么雷劫？被雷劫糊笼罩住的三名仙王都呆滞住了，就是仙尊雷劫也没有一次性数十道落下的，而且每一道雷劫都比真正的仙尊雷劫糊粗大得多。噗噗噗，几道血雾被雷糊轰出来，三名仙王在雷劫糊之下犹如飘摇的浮萍一般。这个时候不要说去攻击莫无忌，他们唯一能做的只是祭出自己的防御法宝抵挡着疯狂落下来的雷劫弧。莫无忌也有些愣神了，他准备等雷劫弧落下的时候趁机协助雷劫干掉这三个家伙，毕竟他是神体六层，这仙王雷劫对他来说根本就不算什么。事实让他有些无语，他的雷劫之下这三个仙王只能勉强抵挡，要知道这还是第一波雷劫弧，后面的雷劫弧将更可怕。燕千灵感受到了周围空间的变化，加上轰轰的雷鸣之声，他有些疑惑地问道，温侯，怎么像是有人在渡劫，出去看看能不能逃走，也许这是唯一的机会。温侯毫不犹豫地说道。城主府的防御护阵被打开，三人抓住法宝迅速遁了出来。阴水仙城的护阵本来就被莫无忌轰开，温侯一打开城主府的护阵，三人的神念就扫到了正在雷劫之下的莫无忌和三名仙王。温侯大喜，谭兄，千灵真是天赐良机，阴水仙城的困杀阵被破开了，而且那三名困住我们的仙王都被雷劫锁住，一时间根本就出不来，我们要走趁早。说话间，温侯已经祭出了飞行法宝，阴水仙城的护阵被破开，飞行法宝再也没有禁空限制，可以直接冲出阴水仙城。燕千灵略微皱眉说道，温侯，那人也许是来救我们的，如果我们在他拖住三名仙王的间隙走掉，岂不是太过卑鄙了一点？谭良一直在观察雷劫中的战斗，此刻才说道，我明白了，那个可能救我们的人应该也是仙王，他可能不是这三名仙王的对手，这才引来了仙尊雷劫，用雷劫困住三人，这好像不是仙尊雷劫啊。温侯抬头看着不断轰落下来没有止境的雷弧，疑惑地说道，他度过仙王雷劫能感受到这种雷劫的道运气息和仙王雷劫类似，可是仙王雷劫哪有这种可怕，如果仙王雷劫这么可怕，他当年早就被干掉了，不要说他，就是整个仙界也没有几个大罗仙可以度过这种仙王雷劫。四人都在抵抗雷劫，那出手的人似乎没有危险。温侯并不知道莫无忌不是在抵抗雷劫，而是在吸收雷元稳固自己的仙王境界，同时感悟自己的大道，这种雷劫对他来说炼体都缺少一点，他哪里需要抵抗，真正在抵抗雷劫弧的是另外三名被他卷进去的仙王。那我们就在这里等一会，等雷劫过后我们也好帮一把。燕千灵坚定地说道，我留下就可以。千灵，你和谭兄先走，既然留下那大家都留下。不等温侯将话说完，谭良就毫不犹豫地拒绝了先走的提议。莫无忌并没有攻击他，闭目坐在雷弧当中，感受着一种道运气息在他身周环绕，他的修为也在这个时候不断地上升，在上升一个个神通这一刻在他的意念中升华圆润和完善。莫无忌从开辟出凡人脉络修炼大道以来，从来都没有一刻如现在这样对自己的神通和道运有一种清晰透彻的明悟，很多之前模模糊糊的道念在这一刻也清晰起来，他就感觉到自己的意念一片清澈，一种浩瀚的气势在他身上凝聚，狂涨的仙元和神念让他很清楚自己的实力跨入了一个新的层次。他缓缓地睁开眼睛，眼里反而平静下来，修为越高理解的越多，莫无忌才明白自己越微不足道。雷劫渐渐地消散下去，莫无忌却清楚在没有尽头的大道上他不过又多迈出了一步而已。你到底是谁？雷劫弧终于停了下来，三名被雷弧轰去半条命的仙王有些惊惧地盯着莫无忌，问话的是那名最先拦住莫无忌的仙王后期。这位仙友，我们来自永阴仙域天地宫，我想大家井水不犯河水，之前些许的误会算不了什么，不如大家各走各的。说出这句话的是魏行，他也是一名仙王后期，第二个来到这里，仅仅对莫无忌祭出了一招就陷入了雷劫弧当中。最后被莫无忌拖进来的那名仙王中气没有说话，他只是抓出几枚丹药送入口中，三人狼狈不堪，浑身上下一片焦黑，刚才的雷劫实在是太过可怕，三人也没有逃走，不是他们不想走，而是不敢走，刚才如此可怕的雷劫他们三人几乎送去了半条命，而引来雷劫弧的莫无忌却风轻云淡，浑身上下似乎没有什么伤害，这仅仅是表面而已。更让他们忌惮的是，刚才莫无忌没有渡劫就如此可怕，现在渡劫过去那是提升了一个大等级，这种强者他们三人实在是不敢逃走。莫无忌的目光
从三人身上扫了过去。他知道这三人能如此完好无损，还应该感谢他。他为了稳固修为，吸收走了很多雷元，让雷劫的威力下降了不少。葵风云让你们来这里，应该是快跨入仙帝境界了吧？或者是他已经跨入了仙帝境界？莫无忌忽然问道。第726章求援。是，天帝已经正道，我们来这里是送请帖的。魏行恭敬地说道。莫无忌淡声说道。算起来，他也应该跨入仙帝行列了。仅仅说了半句话，莫无忌的长戟就化成了一道半弧戟芒，戟芒炸开杀气，瞬间笼罩住了三名仙王。莫无忌的杀机出现，这三名仙王同时感受到了莫无忌的杀意，三人立即就要退走。若莫无忌还是大罗仙，他最多只能罩住其中一人。现在他晋级到了仙王，实力和之前有了实质性的变化。在戟芒划出后，空间禁锢也是突兀的锁住了这一片空间。在这一瞬间，三名仙王尽皆被莫无忌禁锢住。尽管这时间只有一息而已，这一息足够莫无忌杀他们三人数次了。噗噗，两道血芒炸开，两枚戒指落在了莫无忌的手中。余下的那名仙王中期愣愣地看着地上躺着的两具没有了半点气息也没有了元神的尸体，好一会才反应过来，颤声叫道：前辈，他可不认为莫无忌没能杀掉他，而是因为莫无忌留守他才活了下来。戒指给我。莫无忌淡淡说道。这名仙王中期没有半点反抗，直接抓出自己的戒指送给了莫无忌。莫无忌将三枚戒指全部收起来后，这才说道：知道我为什么不杀你吗？因为我需要你帮我送个信给葵风云，当年我有一点小账和他算一下，只是我懒得去永英仙城，让他来我的地盘找我。记住，我的地盘叫平凡，一个刚立起来的仙门。是是，晚辈一定将信带到。这名仙王中期赶紧说道，他担心莫无忌突然改变主意。滚吧。莫无忌抬手收起了自己的半月重戟，这名仙王中期连回头看一眼都不敢，身形急闪，瞬息间就从阴水仙城遁走。对他来说，这条命是捡来的，多谢前辈救命之恩。看见莫无忌轻松就杀了两名仙王后期，就是温侯也心有余悸，他和燕千灵、谭良三人赶紧上前来感谢。尽管温侯怀疑莫无嫉妒的是仙王雷劫，可他实在是不相信一个仙王能够压制住三名仙王，而且刚才莫无忌放走的那名仙王中期也恭敬地尊称莫无忌为前辈，他不敢放肆。莫无忌恢复了本来的面貌，笑道：温城主，谭丹师，我可不是前辈。莫丹师。温侯三人震惊地看着莫无忌，他们实在是想不通莫无忌为何如此强大了。尽管他们被监视在阴水仙城，莫无忌被几个大仙帝围杀的事情他们还是有所耳闻的。事实上，他们一家被葵风云电挂也和莫无忌有关系。当初葵风云的地道果被莫无忌抢走，葵风云奈何不了莫无忌，只能将气撒在和莫无忌相关的人身上。莫无忌帮助阴水仙城在丹药道大比上获得名次，阴水仙城反而晋级上仙城，葵风云岂能咽下这口气放过阴水仙城温侯一家？好久不见了。莫无忌笑了笑说道。真的是莫丹师。谭良惊喜地叫道，随即再次躬身施礼。莫丹师，不对，应该叫你莫丹帝了。我谭良能跨入五品仙丹王完全是你的提携，今天莫丹帝又救了我的性命，这种大恩我谭良也许这一辈子都无法报答了。如果说当初莫无忌从几个大仙帝手中逃走，谭良还有些不明白，那今天莫无忌轻松杀了两名仙王后期，他已经看出来了，莫无忌是真的很强大。这种强大的仙人，他区区一个大罗仙后期如何帮忙？若是说他会炼丹，那人家可是丹帝，他更是只能望其项背。莫前辈，多谢你又救了我一家。燕千灵走了过来，一样的恭敬施礼道。莫无忌摆摆手说道，大家不要客气，我和莲溪平辈相交，大家还是叫我莫丹师就好。我建立了一个仙门，如果几位愿意的话，可以加入我的平凡仙门。当然，不加入平凡也可以在我的地方定居下来。葵风云再强还不敢去我的仙门动手。莫无忌这话可不是吹牛，平凡有几个仙帝，而且他估计微子道应该跨入大仙帝境界了，平凡这种强大的实力，十个葵风云去了也是送死。多谢莫宗主，我们愿意加入平凡仙门。温侯毫不犹豫地说道，他猜到莫无忌建立平凡可能是和大剑道雷宗几大仙门对抗，他还是选择了加入平凡，他好歹也是一个仙王后期，应该可以帮一点忙。至于平凡被几大仙门灭掉会连累到他们，温侯索性不去想了。没有莫无忌，他温侯一家早就被灭的骨头渣子都没有了，还有什么好犹豫的？莫无忌哈哈一笑，好，那我们现在就回平凡。听莫无忌说平凡仙门就在永英仙域，温侯等人也是暗叹，的确仙界好的地方越来越少了，能建立仙门的除了永英之外还有何处？可惜的是永英地盘是有，就是没有仙灵气，在七大仙域中永英仙域的仙灵气是最匮乏的。当温侯等人来到平凡仙门外，看见宽阔的青石路两旁是一望无际的良田时，都是呆住了，这到底是仙门还是乡村？不对，这里的仙灵气似乎比阴水仙城还要浓郁，那些良田中种植的似乎并不全是普通的稻谷，的确是有大片需要仙灵气才可以成长的千荣米，但是更多的是什么仙元草、明真草、银环文花，甚至还有四品仙灵草仙楠。这个地方谭良喃喃自语，他怀疑这里是不是永英仙域，如果是永英仙域岂能有这种仙境圣地，这种可以无边无际种植仙灵草的仙灵圣地哪里会等到今天莫无忌
来占据。好字。温侯怔怔地看着悬浮在上空的两个大字，平凡。他感觉到这两个字蕴含着一种道运，这种道运似乎就是宇宙中最寻常的万物，可又包含着一种超越万物的气息，至少他无法体会其中的大道气息。莫无忌笑了笑，随手拍出数十道道运手诀，悬浮在上空的平凡两个字再次有了变化。不但如此，在宗门前面的那块巨石上的八个字也有了变化，道有高低，人无仙凡。温侯默默地感受着这几个有了变化的字，心中忽然生出一种渺小。哎，要知道他面对先帝的时候也没有这种渺小，也就是说这种道甚至超越了先帝，这就是平凡仙门。大家进去吧。莫无忌客气地伸手说道。温侯的感受没有错，只有莫无忌自己知道，随着他的修为强大，宗门外面包括平凡在内的十个字道运将跟着发生变化。现在他还需要将自己感悟到的不朽凡人道运送入这几个字中，等到他的实力再进一步后，随着他的实力变化，他不用回到宗门来，宗门的这几个字道运也会跟着他的修为不断变化。若是有一天他的大道超越了这一方世界，那他宗门前的这几个字将一样的超越这一方世界。在仙界比莫无忌强大的人多不胜数，但能和莫无忌一样让自己的不朽凡人大道蕴含在体字上的还真找不出来，因为这方道就是他创造出来的，那十个字就是他的传承。好浓郁的仙灵气。燕千灵疑惑地看着莫无忌。永英仙域他基本上都到过，吉泽海更是永英仙域中仙灵气最薄弱的地方，这个地方怎么可能有这种浓郁的仙灵气？如果说平凡仙门外的仙灵气浓郁，他们还可以理解，进入这仙门之中，这种浓郁的仙灵气超过了他们的想象。宗主，苏子安已是在第一时间出来迎接莫无忌，跟在苏子安身边的还有一名年轻男子，这年轻男子只有仙王中期实力。焦畅见过莫宗主，看见莫无忌后，那年轻男子主动对莫无忌躬身施礼，不等莫无忌询问，苏子安就赶紧解释道，宗主，这是焦畅，当初我去平安角就是他救的。莫无忌立即就明白过来，当初苏子安去平安角被强者攻击差点殒命，听说被一个仙王送回来，只是那个仙王将苏子安送回来就走了，没想到他再次来到了平凡仙门。我知道你，多谢你当初将苏长老送回来，你知道卓兄现在何处吗？莫无忌急忙还礼道。焦畅恳请莫宗主再出手救我师父一回，听到莫无忌的问话，焦畅躬身道，语气带着一种期盼的恳求，你是卓兄的弟子？莫无忌疑惑地询问了一句。焦畅赶紧说道，师父嫌我愚钝，只是收我为记名弟子。宗主，焦畅来这里好几天了，他带来了卓前辈留给你的话。苏子安连忙解释道。莫无忌没有立即询问焦畅，他知道这种事情肯定不好在这里说，他将温侯等人介绍给苏子安，又介绍了苏柔和窦化龙。苏柔见过苏师伯，我师父经常提起您。看见天机宗的苏子安，苏柔眼圈一红，差点落泪。我知道你是玉洁的弟子，没想到你还活着。唉，苏子安想到四分五裂的天机宗，心里就是一阵阵的悲哀。第727章太上天召集令。看见场面气氛有些低落，温侯急忙上前抱拳说道，苏长老，我久仰你的大名了，没想到今天能在平凡看见苏长老，真是荣幸。莫无忌刚才向苏子安介绍过温侯，只是苏子安并不认识温侯，天机宗再不济也是一个宗门，他苏子安也是宗门的大长老，而温侯虽然说是一个城主，那不过是七大仙域最差仙域永英仙域的一个下仙城小城主而已。莫无忌说道，过去的事情就算了吧，这次等威佑护出关后，我们去将大剑到一锅端了。子安，你负责将温侯等人安排一下，温侯以后就是我平凡仙门的繁育执事。是，宗主。苏子安赶紧应道。温侯也是心里感叹，苏子安的地位他可是非常清楚，仙尊后期天机宗的大长老，现在也在莫无忌的宗门里面，加上平凡的仙灵气如此浓郁，这简直就是一个修道圣地，莫无忌自己更是一个八品仙帝，可以想象将来平凡绝对会一鸣惊人，这种圣地将来必定是人满为患，他能够这个时候就加入平凡，甚至还是一个执事，真的应该感谢自己的女儿莲溪认识了莫无忌如此一个逆天的存在。子安，青如师姐出关了吗？莫无忌再次问道。韩青如在平凡仙门建立到一半的时候就选择了一个仙峰闭关，莫无忌去找过他几次都没有见到，莫无忌心里很清楚这和他有关系，当初在剑宇他虽然没有明确的拒绝韩青如，可也没有当场回应韩青如的话，后来从剑宇出来后他也一直没有提这件事，韩青如好歹也是一个女子，她自然有自己的想法，她选择闭关固然有提升自实力的想法，也未尝没有躲避自己的意思。还没有，苏子安略微知道一点韩青如和莫无忌之间的关系，不好多说。莫无忌取出一枚戒指递给苏子安，子安，青如如果出关了我不在仙门的话，你帮我将这枚戒指给他。是，苏子安接过戒指犹豫了一下又说道，宗主，若是要去助卓前辈，我觉得不如等威佑护出关后再说。苏子安是担心莫无忌的实力过低，连卓平安这种大仙帝都出现了危险，他很不想莫无忌单独去冒险，一旦莫无忌出了什么事情，那平凡这种大好局面就再次功亏一篑，若不是卓平安的记名弟子焦畅对他有救命之恩，他都开口劝说宗主不要去了。莫无忌一摆手，不用担心，我出去后这里交给你了，等威佑护出关后告诉他
那就是任何敢侵犯我平范的个人或者是势力一律灭掉。平范刚刚建立起来，现在还不出名，来这里打秋风的人不多，一旦等平范仙门出名了，众多的势力就会如闻到血腥的狼群一般蜂拥而至，只有下狠手绝不留情，这才可以让平范仙门威望日盛。对自己的安危莫无忌并不担心，哪怕是面对大仙帝他也有机会走掉，不说他现在还是神体六层，事实他在晋级仙王之后对风遁的领悟又再上一层，尽管还没有施展过，莫无忌却触摸到了风翼的边缘，他不相信还会被几个大仙帝围住，就是被几个大仙帝围住，以他的神体加上风翼也可以逃掉一命，至于重伤只要他还有一口气他就不会死。我明白，苏子安答道，他的确明白天机宗为什么被人灭掉，还不是实力太差，做事畏畏缩缩，否则的话就算是天机宗没有先帝，大剑道也不能说灭就灭掉，何况当时发起灭掉天机宗的不过是大剑道的一个小小仙尊而已，平范有足够的实力，如果面对威胁也畏畏缩缩，那根本就不用别人来灭，过几年也会垮掉。等苏子安将温侯一行人带走安排后，莫无忌将焦畅带到了安静的宾客室。焦仙友，卓兄到底遇见了什么事情？你仔细说来。莫无忌很清楚，能对卓平安威胁的人他正面硬抗是毫无用处的。焦畅虽然感觉莫无忌很是寻常，不过想到师父对眼前这个年轻人的推崇，还有莫无忌短短时间就成了一个大仙门的宗主，这让他对师父的话有了一些期待。当初大剑道的一名狐和雷宗的雷古云联手将我师父轰成重伤，我师父逃走后他们两人一路追杀过去，而和他们一起来的还有一个仙尊初期叫黄沙，他在我师父逃走后直接将整个平安角毁掉了，平安角上所有的人没有一个能逃出他的手心，全部被杀。你是如何知道又是如何逃出来的？莫无忌知道黄沙此人极为嗜杀，杀掉平安角所有无辜的人是绝对有可能的。平安角在仙界一直是避难的场所，一般仙界的修士只要逃到了平安角就会安然无恙。事实上平安角除了一些逃来的修士外还有一些路过的修士，没想到这次居然被黄沙杀光，这个黄沙也是够狠毒的，不知道当初他在平安角认识的盖光仪三人会不会出事。焦畅解释道，我因为是师父的记名弟子，主动要求在海底守住护阵阵门，同时我的功法也适合在海底修炼，因为有监控大阵，所以平安角发生的一切事情我都看得清清楚楚。莫无忌对焦畅多了一丝欣赏，卓平安只是收了焦畅为记名弟子，焦畅却将卓平安当成了真正的师父，不但主动要求常年守住海底的阵基，在卓平安出事后还一直在想着救卓平安，换成一般的修士说不定早就寻找机会遁走了，难怪他可以救下苏子安，应该是苏子安到的时候焦畅依然守在海底想要看看有没有机会。你继续说。莫无忌点点头认可了焦畅的解释，黄沙走了后我救了来寻找我师父的苏前辈，我师父经常和我说最值得结交的朋友就是莫宗主您，我听到苏前辈是您派去寻找我师父的，我就将苏前辈送到了这里来，这才去寻找我师父。焦畅的言语中明显的露出了极度的担忧，我师父一路留下了一些痕迹，等我找到痕迹消失的地方时再也没有半点踪迹，当初我师父和我说过如果他出了事情只有一个人愿意救他。焦畅没有继续说下去，而是用期盼的目光看着莫无忌。莫无忌站了起来，承蒙卓兄看得起，焦仙友你现在就带我到你师父失踪的位置，我去查看一下。焦畅还没来得及回话，门口就传来了匪灵的话，宗主太上天有召集令过来。太上天，莫无忌有些愣神，他平范建立才多久，这和太上天有个什么关系？太上天居然将召集令送到了他的平范仙门，这是什么意思？恭喜你跨入了仙尊后期。莫无忌打开门口的禁制，看着站在门口的匪灵说道，多谢宗主，如果不是跟着宗主身边我要跨入后期还不知道要多少年。匪灵欣喜地说道，他是说的真心话，没有莫无忌的帮助他就是在监狱中出来也没有这么快跨入仙尊后期，况且没有莫无忌他连监狱都出不来。太上天的召集令说的是什么？莫无忌再问道。匪灵答道，太上天要求一个月后七大仙域所有的宗门宗主都必须要到尖角仙墟汇聚共商大事。莫无忌一皱眉，太上天什么的他根本就没有放在心上，他的平凡建立可没有太上天的什么事情，可是他又知道现在这个时候根本就不能和太上天闹翻，除非他的平凡仙门不想要了，否则的话他仙门有大仙地也不够看的，威佑护闭关如何了？莫无忌权衡了一下，觉得还是要去一趟尖角仙墟，实在是因为太上天的实力太过可怕，如果说仙界的各大仙域各不相干，那太上天就是统治这七大仙域的统治者，别说他刚刚成立的平范仙门，就是七大仙域最顶尖的仙门也不敢和太上天扳手腕，一旦他站出来反抗太上天就会被当成典型灭队。多谢宗主，我已成功跨入大仙地。微子道哈哈的笑声传来，笑声中充满了愉悦和快意，恭喜微佑护。莫无忌也是欣喜不已，微子道晋级大仙地，对平范来说这是一件顶级大事。匪灵也赶紧躬身施礼，恭喜威佑护跨入大仙地，有了一个大仙地。莫无忌这才感觉到平范才真正的屹立在了仙界，他看着匪灵问道，太上天的召集令
还有没有别的要求？没有了，只是说一个宗主最多可以带一名长老，两名弟子前往参加大会。斐林恭谨地说道。好，威右护，你准备一下，我去一趟平安角，等我回来后，如果时间来得及，就去将大剑道灭掉，然后去尖角仙墟，如果来不及，就去了尖角仙墟，回来再灭对大剑道。莫无忌当即说道。灭掉一个顶级大仙门，从莫无忌的口中说出来，就好像顺手做的一件事一般。第728章欲灭大剑道。数天后，莫无忌在焦畅的带路下停在了大荒海域的一处地方。我师父就是在这里消失不见的，无论我用师父留下来的任何方法，也无法找到师父的半点信息。焦畅指着眼前一片空旷的海面担忧地说道。莫无忌沉默下来，这片地方他很熟悉，当初他和韩龙在大荒海域遇见了吴本夫妇，在他要杀狗无欲的时候，匡本侯用一个秘密交换了狗无欲的小命，这个秘密就是离开仙界的秘密通道，这个秘密通道就在大荒海域中，而且就在他眼前不远处的地方。卓平安在这附近消失不见，很有可能是从那个通道离开了仙界。曾经莫无忌都打算过，如果得罪的强者实在是太多，无处可去的话，他就从这个通道离开。可是现在他在仙界还有太多的事情没有做，太多的牵挂还在，他没有办法就这样离开。卓平安是他的朋友，如果可能，他愿意消耗最大的精力去救，不过现在要离开仙界，去一个不知道能否回来的地方救卓平安，他没有办法做到。岑淑英还没有找到，叶儿现在还没有消息，他如何可以就这样离开仙界？焦仙友，这个地方我了解一二，从这里再进去更深处的地方，以我现在的实力还办不到，只能等我修为再提升一步后才能去寻找卓兄。莫无忌实话实说道。尽管他没有指出这里就是通往仙界的通道，他也委婉地告诉了焦畅，现在他无法帮忙。焦畅眼神一暗，他虽然找到莫无忌，其实也只是碰运气而已。事实上他并不认为莫无忌真的可以救他师父，他在尽自己的力量帮忙，仅此而已。莫无忌其实说的没错，从这里再往里面去的话，那是大荒海域深处，大荒海域深处顶级仙妖秘籍，一不小心就会陷入妖兽的围杀当中。他并不知道莫无忌说的不是妖兽，而是离开了仙界。多谢莫宗主。尽管知道莫无忌无法出手帮忙，焦畅依然感谢莫无忌来了这里一趟。焦仙友若是不介意的话，可以去平凡仙门修炼。莫无忌也有些歉意，这个地方他会来的，不是现在。焦畅再次一抱拳，多谢莫宗主，我打算去仙界四处转转，说不定哪天没有地方去了，就来投奔莫宗主。焦畅婉言谢绝了去平凡仙门的邀请，和莫无忌告辞后单独离去。六天后，莫无忌回到了平凡仙门，他将夜火红莲交给斗化龙后，第一时间将微子道和苏子安叫了过来。这次寻找卓平安没有耽误多少时间，毕竟卓平安可能离开了仙界，再寻找下去是浪费时间。简明成和聂冲安有没有出关？微子道和苏子安一来，莫无忌就开口询问平凡仙门的另外两名仙弟。微子道一直在等着莫无忌回来，若不是莫无忌有话在先，他都忍不住自己一个人去灭掉大剑道了。当年大剑道杀他道侣，夺他的道场，还将他送进了监狱，这种深仇大恨他时刻都不会忘记。明成出关了，已成功跨入了先帝中期，冲安还有一段时间。微子道迅速答道。微子道说话间，简明成、查瑞、鲁明、斐灵一群人已是迅速走进了议事厅，就连刚刚加入平凡仙门不久的温侯也在其中。简明成周身气息澎湃，果然是跨入了先帝中期。好，威右护和明成、查瑞长老、斐灵、鲁明跟随我一起去大剑道，宗门事务交给子安。莫无忌知道时间还比较紧，决定立即去将大剑道灭掉。苏子安站了起来，宗主，别的事情我不去就算了，但是大剑道灭了天机宗，若是我不去，我心里会有一道坎。莫无忌知道苏子安对大剑道灭天机宗的事情一直耿耿于怀，这次平凡仙门崛起，要灭掉大剑道，他显然不想错过。莫无忌将目光落在了斐灵身上，还没等莫无忌说话，斐灵就主动说道，宗主，这次灭大剑道我一定要去，此仇不报，我和苏师兄一样会有阴影。既然如此，宗门暂时交给温侯看护，等灭了大剑道后，子安回来再和温侯交接。莫无忌只好说道，是，温侯必定不会让仙门有任何意外。温侯赶紧上前恭谨应道，在平凡仙门才短短十多天，温侯心里已是如惊涛骇浪一般。如果说刚刚进入平凡仙门的时候，他只是惊诧这里一望无际的仙灵草平原，惊诧这里浓郁的仙灵气，惊诧这里仙人和凡人平等共处，那现在平凡的实力更是让他震撼，同时也明白了为什么莫无忌不惧魁风云了。魁风云晋级了先帝，也只能在他温侯头上耀武扬威，敢来平凡那就是找死。越知道平凡仙门的强大，温侯心里对莫无忌就越是恭敬和感叹。可惜当年的莫丹师没有同意他妻子的提议，否则的话，这个莫宗主就是他温侯的女婿了。宗主，大剑道不可小觑，他们至少有三名先帝，除了大先帝一名狐之外，我知道还有一名太上长老，修为应该在先帝中期和后期之间徘徊。有一个叫风间的年轻人，在我进入监狱之前不久正到先帝。简明成虽然一样迫切的要将大剑道灭掉，他还是比较有理智。莫无忌点点头，明成说的不错，不过现在不用担心，我知道
一名狐和雷谷云去追杀着平安了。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这两个人短期内应该不会回来，所以我们的力量占据优势。大荒海域的通道出现，卓平安逃进去了。如果一名狐和雷谷云追在后面，没有理由不进去。宗主，聂大见到的事情岂能少掉我聂冲安？聂冲安欣喜的声音传来，跟着强大的气息冲彻了整个会议室。聂冲安刚刚冲进先帝中期，周身道运还没有完全收敛。莫无忌高兴的站了起来，有了冲安加入，我们这次必胜无疑。走，现在就去大剑道。大剑道，罗林仙域的顶级仙门。如果说要在罗林仙域选出十个最顶级的仙门，大剑道肯定在其中。若是选出五个顶级仙门，大剑道依然在其中。大剑道的剑修基本上都是可以轻松击败同阶的存在，所以大剑道在罗林仙域名声极为响亮。莫无忌这是第二次来到大剑道，第一次他来的时候是去了异剑谷，是故意去剑域的。这次来这里，他是为了灭大剑道的。站在大剑道的护阵之外，看着大剑道中气象万千的大剑锋，莫无忌心里感慨不已。当初出来的时候，若不是本尊伤势未复，当初我就要在这个地方杀一个干干净净。微子道站在莫无忌身边，看着气象万千的大剑道，恨声说道：如此一个气势磅礴的仙门，居然藏着这么多的肮脏和龌龊。苏子安捏紧了拳头，天机宗被大剑道灭掉，实在是冤枉之极。正因为这样，苏子安这才心中难以平息。莫无忌淡淡说道：无论这个仙门如何的气势宏伟，今天之后这个仙门都将不会存在了。想到当初自己被一名虎等人暗算，大荒被轰得四分五裂，莫无忌心里的杀机就愈发浓烈。当初大荒被轰杀的时候，他就发誓要灭掉大剑道、雷宗和大好仙门，他今天终于来了，可以为大荒报仇。莫无忌抬手抓出一个玉桌，取出大荒的模拟器灵，将大荒的模拟器灵放在玉桌中间，又用禁制护住玉桌后说道：大荒，今天就让你亲眼看着我如何为你报仇的。说完，莫无忌转身对早已杀气凌厉的众人说道：各位都受过大剑道的迫害，现在都是平凡的人，在灭掉大剑道之前，我想要啰嗦几句。无论任何一个仙门，行事要无愧于心，不可以大欺小，这也是平凡仙门的宗旨。眼前的大剑道就是榜样，我不希望将来平凡落得和大剑道一样的下场。记住一句话，得道多助。修炼是修神通，也是修自身，个人心中都是暗理，哪怕是微子道和简明成也都默然无语。莫无忌说的话是真实的，大剑道何等厉害，何等狂妄，今天他们一个刚刚屹立起来的仙门也来灭大剑道。如果大剑道当初不得罪这么多强者，会有今天？谁能肯定将来就没有人去灭他们？所以在修道的同时也要修身。莫宗主，我等你好久了，今天终于等到。一个哈哈大笑的声音传来，跟着一名瘦弱男子走了出来，对莫无忌抱拳说道：拜谒。怎么，你要帮大剑道出头吗？微子道最不爽的就是这个家伙，当初趁着他虚弱的时候对他进行暗算。莫无忌一摆手止住了微子道的话，看着拜谒说道：拜仙友，你精通推算，应该是特意在这里等我们，然后一起来对大剑道动手的吧。莫宗主明鉴。不错，都被大剑道暗算，这个仇岂能不报，只是我势单力薄，只能等候今天，好在莫宗主没有让我失望。拜谒语气恭谨，他吃过莫无忌的亏，若不是莫无忌手下留情，他早就被干掉了。就算是出来后，他也只是将自己的伤势恢复，并没有跨入先帝后期。事实上他的底蕴早就可以跨入先帝后期，因为莫无忌出手太重，他才一直在先帝中期徘徊，所以对莫无忌他是心有余悸。第729章大剑道的傲气。莫无忌盯着拜谒，他没有拜谒的推算能力，不过他很是怀疑拜谒的动机。拜谒和大剑道有仇，这是事实，要说拜谒会等他们过来一起杀进大剑道报仇，莫无忌还真有些怀疑。拜谒这个人莫无忌算是有些了解，谨慎而且有心机，如果有平凡仙门为他报仇，他绝对不会自己来跑一趟的，他只会躲在一边看戏，有漏网之鱼的话也许他会出手，况且以他的实力和底蕴，只要再过一段时间就会晋级先帝后期，他就是要插手报仇的事情，也不会在自己的底蕴没有转化为实力之前。所以说拜谒的突然加入有些古怪。好，那拜仙友就和我们一起对大剑道出手。当然有些话我要说在前面，一旦大剑道有先帝出手，还请拜仙友不要袖手。莫无忌不知道拜谒打的什么主意，无论如何拜谒加入也是增强实力，他总不会帮助大剑道。当然这次灭大剑道，我拜谒也为莫宗主马首是瞻。拜谒不迟疑地保证道。莫无忌的实力他并不是非常清楚，有一点拜谒很清楚，莫无忌绝对是一个神体的炼体者，只要想到莫无忌可以进入剑气河，甚至可以保护着他们从剑气河出来，他心里就有一座大山再也翻越不过去。是什么人在我大剑道鬼鬼祟祟，三息之内不滚，进阶斩杀。莫无忌一群人站在大剑道外面，终于引起了大剑道修士的警觉。拜仙友动手吧。莫无忌淡淡地说道。好，拜谒虚空一步跨出去，抬手就是一道手刃，这名大剑道的大罗仙还没反应过来，就被拜谒这一道刃芒撕裂成碎片。拜谒跟着就祭出了自己的八卦圆盘，轰向了大剑道的护阵。莫无忌立即传音给微子道几人，一旦大剑道被灭，第一时间收取大剑道的典籍、仙灵脉和仓库以及仙灵草药源。除了这些最重要的还有一点，
那就是大剑道的先锋必须全部收走，不能让半夜占了便宜。大剑道作为屹立在仙界无数年的大仙门，底蕴深厚，平凡仙门刚刚建立，虽然有蕴合天道气息的仙灵气根基，底蕴到底太薄弱，现在灭大剑道就是为了增强平凡的底蕴服务。随着半夜出手，莫无忌抓出十数枚阵旗丢下，同时喝道，跟着我出手。莫无忌是七级仙阵宗师，在他的指点下，大剑道的护阵虽然强大，也加不住四名仙帝还有准帝和仙尊一起出手。仅仅数息时间，大剑道的护阵就发出一阵阵的咔咔声响，几道裂缝出现在虚空。尽管裂缝周围什么都没有，大家都清楚这是大剑道的护宗大阵在裂开。尖锐的鸣叫声音在大剑道宗门四处响起，跟着数十道遁光冲了出来，裂开的护阵也停止了继续扩散，开始修复。大家继续攻击，这是大剑道的仙阵师用仙灵脉在堆积，等我做一点事情后我来处理就可以。莫无忌说完直接跨入虚空中，抬手抓出一枚枚阵旗丢了下去。他居然忘记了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在绞杀大剑道之前居然没有布置净空禁制，他必须要锁住大剑道的一切传送阵通道，不允许大剑道的修士通过飞行的手段离开仙门。不动手就算了，既然选择了动手，那他就要一网打尽。所有大剑道的修士都惊呆了，他们可从未想过还有人敢对大剑道动手。直到宗门的第一级警示出现后，他们才醒悟过来，真的有人敢对大剑道动手。换成一般的仙门，仙门被人攻击，那只有惊惧和恐慌，恨不得快点逃走。对大剑道的仙人来说，他们的第一反应不是逃走，而是兴奋。没错，是真的兴奋。大剑道以剑为道，注重的是永不退缩。一往直前，大剑道大剑锋中留下的剑气道韵告诉每一个大剑道的修士，剑道就是杀伐之道，出剑绝不留情，只有让一切对手在剑下成为亡魂，在剑下求饶才是大剑道的真谛。在大剑道只有强者没有弱者，剑万气之首，岂能有俯首逃亡之说。贺宗主，让我们杀出去，我大剑道什么时候需要靠修补宗门护阵来抵抗轰击我大剑道的来敌了。一名身背铁剑桀骜不驯的年轻男子走到一名身穿灰袍的老者身边，语气很是有些不敬地说道。这灰袍老者叫贺千灵，一名狐离开大剑道后他就是戴宗主，而此刻他正和另外一名长老联手修补大剑道的护阵。说话不敬的年轻男子叫宫良业，他长得很是英俊，剑眉朗目，身材修长，在大剑道他的标志不是英俊，是他背后的那一柄铁剑。对宫良业来说，他引以为豪的也不是他的长相，除了他的资质和实力，同样的还有他背后的那柄铁剑。在大剑道所有的人都认为他是仅次于方石江和黄沙的顶级天才，但宫良业不这么认为，他认为自己才是大剑道的第一天才。他之所以没有方石江和黄沙这么有名，是因为他一直没有出去扬过名，不像黄沙和方石江一般一直在外面扬名，所以名气才比他大。他的年龄比方石江大不了多少，却是仙王中七了，这次居然有人敢冒犯大剑道，今天就是他宫良业扬名的时候，今天他要杀一个血流成河，然后去尖角仙墟会一会天下的天才。住口！正在维护护阵的长髯男子对着宫良业喝了一声，语气极为愤怒。宫良业很是不爽，只是他也知道这喝叫他的人是谁，大剑道的太上长老万川，准帝强者，也是大剑道的第一仙阵师。在大剑道万川的地位很高，仅次于几名仙帝，甚至比戴宗主贺千灵的地位还要高，所以面对万川的喝叫，宫良业只能压抑着自己的火气解释道，万太上，我大剑道立派以来怕过何人，我大剑道以剑立派，以剑扬威，以剑名义，难道宗主离开了宗门，我们连出剑的胆量也没有了吗？万川吁了口气，再次丢出几枚阵旗，盯着宫良业缓缓说道，宫良业，我知道你是大剑道有数的几个顶级天才之一，以你的实力恐怕差一点的仙尊也不是你的对手了。宫良业听到这话傲然扬眉，他没有必要谦虚，因为万川说的是事实，他的实力的确可以干掉一些普通的仙尊，这就是他的底蕴，也是大剑道的底蕴。可是你知道这次来的人是谁吗？万川就好像要将心里的郁结全部呼出一般，大呼一口气说道，无论是谁胆敢冒犯我大剑道者，一个字，死。宫良业傲然说道，他不喜欢畏畏缩缩。万川被宫良业的傲然气得哈哈大笑，伸手指着宫良业，甚至有些说不出话来。足足过了几个呼吸，他才放缓自己的语气说道，这次来的人叫莫无忌，他带来了。万川还没有说出莫无忌带来了几个先帝，宫良业就冷冷地说道，就算是天王来了，敢轰我大剑道的护阵，挑衅我大剑道，我也不会退缩，我大剑道已经修身，有死而已。好好好，万川气的索性停止了继续布置护阵，冷冷地说道，这个莫无忌在多年前就被一宗主雷古云、金羽生还有广兴为杀过，你既然如此强大，那就让你去对付他吧。万长老还真是看得起我，我不过是一个仙王中期，你却让我去对付一个大仙帝。宫良业一直不是在闭关，就是在秘境中杀戮，他还真没有听说过莫无忌是谁，在他的想法中能在四个仙帝手中逃走的显然是大仙帝。错，那莫无忌不但不是大仙帝，甚至可能连仙王都不是，就算是他修为再快，我怀疑他也不过是刚刚跨入仙王之境，当年他也是借助手段
逃出了四名强者的围杀，当然他也献出了他的一个大先帝仙魁。万川语气冰寒，因为护阵没有他的修复，靠贺千灵一个人也仅仅是维持着没有继续裂开而已。好，此人就交给我公良业。听到莫无忌最多也不过是一个仙王，公良业毫不犹豫地应道，他是大剑道的仙王，如果还派一个仙王，他还不如自尽了算了。莫无忌落了下来，他心里也是松了口气，在他布置净空禁制的时候居然没有人逃走，这大事出乎他的预料之外。莫无忌可不知道大剑道和公良业一样的修士太多了，这些人一剑在手根本就是毫无畏惧，事实上也是如此。听到大剑道的修士过来，大多数人都是主动避开，长期以来养成了大剑道修士的强者心态，藐视一切同阶。如果不是戴宗主贺千灵和长老万川锁住大阵，大剑道的仙人早就冲出来硬拼了。宗主，这个护阵有人修复，短时间内还无法轰开。看见莫无忌落下，微子道立即说道。莫无忌一摆手，你们退开，我来。第730章天才仙王对决，这个护阵的确很强，几乎要接近准九级了，不过此刻已经被轰得即将溃裂。莫无忌相信只要他能在准确的时机中一击轰在护阵的阵基上，这个护阵就会直接裂开。尽管微子道等人的修为比他强，能准确找到护阵阵基的只有他一个。莫无忌张手抓出了半月重戟，一边的拜叶看见莫无忌的重戟，下意识的打了个冷战，退后了两步。当初他就是被莫无忌这一戟劈开，身体被劈成了两半，若不是莫无忌手下留情，他拜叶哪里还有命在。目光盯着大剑道护阵上的那一道深深的裂痕，莫无忌吸了口气，一种撕裂天地的气势在莫无忌周身环绕。这一刻就是大先帝微子道也有些心惊的后退了一步，当初莫无忌对拜叶动手他看得清清楚楚，此刻莫无忌再次凝聚气势，他知道莫无忌的实力比当初强了十倍都不止，实力强是一回事，更重要的是莫无忌的道运气息再次攀升，至少他无法看出来莫无忌的流派了。同时他也更是清楚，莫无忌还没有跨入先帝，甚至还没有跨入仙尊。尽管这样，微子道不认为自己和莫无忌对战就可以留下莫无忌，对他来说莫宗主太过神秘，试想谁能进入剑气河，只有莫宗主可以。莫宗主不但可以进入剑气河，还能在剑气河中将他们一群人从剑域带出来，他肯定自己就算是可以战胜莫宗主也无法留下莫宗主。所有的这些告诉微子道，正因为莫无忌没有跨入仙尊，这才可怕。若是莫无忌现在都是先帝了，那莫无忌也没有那么可怕。莫无忌没有跨入先帝就这么厉害，一旦跨入先帝，在仙界还有谁是他的对手？对莫无忌这种人是否能证到仙帝，微子道从不怀疑。不要说他微子道在平凡仙门，就是他不在平凡仙门，他也尽量不去得罪莫无忌这种人。莫无忌的气势终于凝聚到了巅峰，半月重戟划出，一道肉眼都可以看得见的波纹在虚空凝聚出来，没有惊天动地的声响和气势，也没有撕裂天地的杀意，就是这样一道平平淡淡的波纹被莫无忌划出。可当所有的人神念要去扫这一道波纹的时候，所有人的神念都被这一道波纹吞噬掉。轰！足足过了数息时间，这一道波纹忽然溃散开来，画出了一道是天裂地的几芒天堑，这一道几芒天堑就好像发芽一般疯狂暴涨，短短时间就将周围的一切撕裂开来。咔嚓，大剑道的护阵直接破碎掉，一道百丈多长的几芒沟壑出现在众人的面前，从众人的脚下一直延伸到大剑道宗门之内。大剑道的宗门这一刻就好像被剥光了衣服的小娘一般躺在了众人的面前，场面一时间寂静下来，所有的人都看着这一道接近百丈的几芒残堑。这道残堑一边是无数大剑道的修士，一边是准备冲进大剑道的平凡修士，残堑就真的好像在发芽，依然在裂开，在生长。几名大剑道修为弱一些的修士因为靠近这一道残堑太近，直接被继续伸展的几芒残堑撕裂，原本气势强盛的大剑道弟子在莫无忌这一戟残堑之下气势立即被压了下去。莫无忌晕了口气，这是他在诸神天堑中领悟的一招神通残堑，这一道神通他只用过一次，因为没有彻底的领悟，这次晋级仙王之后他对所有的神通感悟再上了一层楼，这才施展出这一式神通。拜叶打了一个冷战，心里对莫无忌更是忌惮，他知道莫无忌的修为比他低，可是现在给他一万个胆子他也不敢对莫无忌动手。杀！微子道第一个回过神来，目光从残堑中离开，一步就跨入了大剑道的仙门之中，张手化成万千杀芒。微子道动手，平凡仙门其余的人纷纷冲了进去，尽管大剑道的人多，可是平凡这次就来了三个先帝加上拜叶，那就是四名先帝，副宗主贺千灵几乎是在第一时间就被拜叶斩杀。何人敢来我大剑道，嚣张！一个愤怒的声音从虚空传来，跟着一名白须老者跨空而下，在这老者身后还有一名身背长剑的年轻男子，来的两人是大剑道的太上长老桂剑苍，看此人应该进入先帝后期了。还有那个年轻男子是大剑道的新晋先帝封间，此人极为了得。简明成赶紧说道。莫无忌当即道，拜叶你去拦住封间。微子道你对付桂剑苍。
你杀了贵剑苍后，帮助拜夜杀了封间，简明成和聂冲安将这里的准帝和仙尊一干蝼蚁全部灭掉。也许这其中有很多无辜者，不过既然生在了大剑岛，就别怪他莫无忌不客气，斩草不除根，这种事情莫无忌是不会做的，以德报怨更不是他莫无忌所能理解的。一想到大荒被轰碎，韩青如在监狱中被剑气切割的只有枯骨，莫无忌心头就有一种无名的怒火。至于他自己被数名先帝围杀，一样只剩下枯骨的事情，在他看来反而是次要的了。你就是莫无忌，今天就是我大剑道被毁掉了，我也会先杀了你。公良业也被莫无忌那一戟吓了一跳，好在莫无忌的年龄让他肯定莫无忌的确不是仙尊，只要不是仙尊在他面前就不够看。他也看出来了，今天大剑道的形势似乎并不是和他的心气一样高，大剑道现在只有两名先帝在，而对方来了四名先帝，滚开。莫无忌哪里有空和公良业纠缠，他心里着急的是大剑道的藏经阁还有大剑道海量的资源。当年大剑道差点杀了他和韩青如，还毁了大荒，他如果仅仅是灭掉了大剑道而没有收一点利息，连莫无忌自己都觉得对不起自己。公良业是谁，莫无忌根本就没有放在心上，对他来说仙尊之下他都不会在意。半月重戟随意地画出了一道极影，莫无忌跟着就是一拳轰出，那一道极影看起来很是凌厉可怕，事实上根本就不是莫无忌的杀招，他的那一拳烈狱才是杀手。在莫无忌看来，公良业再强，他的这一拳也可以将对方击伤，等他离去的时候极影回带可以直接收取公良业的小命。公良业一样没有将莫无忌看在眼里，在他眼里任何仙王都是蝼蚁，尽管他自己也是仙王，他认为自己的仙王境界和别人的仙王显然是不一样的。铁剑祭出，扫出一道乌黑的剑芒，在整个大剑道只有公良业的剑芒是黑色的，不是因为公良业的功法和别人不同，是因为他有一柄铁剑。咔，黑色的剑芒和戟芒轰在一起，虚空炸开，戟芒冷厉的杀气侵入领域。公良业心里一凛，他知道自己小看了莫无忌，按照他一贯的杀戮经验，这个时候他的铁剑会灌出一道黑色的剑气轰向莫无忌，但是这个时候他却不敢了，他的铁剑收回，化成了一圈又一圈的剑气壁垒。轰，烈狱拳轰在了铁剑壁垒之上，铁剑壁垒直接溃散开来，公良业当场喷出一道血剑迅速倒退。莫无忌停住了脚步，他预想中公良业溃败，然后他随手收取公良业小命的事情没有出现，没想到大剑道除了黄沙之外还有像样的仙王。你很不错，既然如此那就再吃我一戟。这次莫无忌没有再留手，他的漩涡领域狂卷出去，长戟化成了一道长河直接劈落，出手就是神通。面对公良业这种强大的仙王，莫无忌可不想将时间浪费在这里。公良业心里冰凉一片，他以为仙界的仙王再也没有是他对手的了，今天他随便遇见一个仙王就几乎碾压了他，难道他一直以来都在坐井观天，外面的强者都是如此厉害。不等公良业的回过心神，莫无忌的长戟再次席卷而来，化成了一道银河落下。公良业强忍住仙元的翻滚，想要轰出黑剑，随即就感觉到自己陷入了一个漩涡的泥潭当中。公良业瞬间就明白过来，对方强大的不仅仅是神通，还有这种可怕的漩涡领域。可以想象，一旦他挣脱不了这种漩涡领域，他将直接被那一道落下的银河撕裂成为两半。公良业疯狂地燃烧自己的仙元，狂暴的剑气迅速叠加，在他的身周一样形成了一圈又一圈的剑气领域。轰，两道领域轰在了一起，莫无忌的漩涡领域终于被挡住。公良业还没有来得及松一口气，他的铁剑就发出一阵咔嚓声响，铁剑幻化的剑母被莫无忌的长河劈开，长河直接落下，轰在了公良业的头顶。黑暗涌来，公良业心里忽然升起一种悲哀，他居然输给了一个仙王，而且还死在了这个仙王的手中。你是半步仙尊对不对？公良业只剩下半边的身体依然忍不住问了一句。没有，我刚刚晋级仙王才一个月不到。莫无忌看在公良业即将死去的份上，实话实说。公良业的眼神迅速暗淡下来，他死得有些不甘心，他临死之前明白了自己的不足，他和莫无忌不是真的差距这么大，而是他缺少了和仙人战斗的经验，他在秘境中的杀戮意义并没有他想象的那么大。莫无忌手一带将公良业的戒指和铁剑收了起来，他的神念下意识的回头扫了一下，这才惊异的发现这才短短时间拜夜就不见了。